蹦火啊是一种对日本时代传落来掠鱼的手路。过去伫北海湾蹦火啊船哦是真济，即卖已经特别失传咯，目前只剩2只。金山一个少年人甘树凯哦，甲蹦火啊船改做观光船来经营。第二代青春咱的梦，等下7点半特别带观众朋友做回来了解少年人的想法甲做法。鱼现在在右手边，要往左手边跳了。北海花热人的暗暝，海中会当听到嘣一声。鱼仔就会厝仔来，游客嘛看甲欢喜甲。全台湾5只有的蹦火仔，予金山暗时的海面是光影影。蹦火仔是用电土加水，产生热能导火，利用看到光就会随厝仔来的特性来掠鱼仔。这种古早掠鱼仔的手路，即马差不多已经失传啊。伫金山风港的富家28号，会长简书记为了不互蹦火仔失传，是真拍拼咧推动这项技术。咱即马呢，就是讲透过咱遮的导览吼，会当互人知影讲，咱不只看蹦火啊，会当熟悉咱金山的家乡吼，的文化是啥物。啊，蹦火啊的实际呢是安怎出来，吼，就是让大家可以认识我们的在地文化。可以让我至少不用一直掏钱，哦，这是你目前要设计的第一点，对，把所有的。那是金山在地少年人为着故乡传统的文化来拍拼。也有一群为外地迁徙过来的青年，希望金山的水会当更较多元。因成立社造组织，让金山用 Podcast 来记录在地故事，开餐厅提供予少年人一个聚会空间，嘛按算要打造一个会当大的所在，互同款想要来这发展的出外人会当有一个暂时大的所在。所以咱一定要经营空间，不管是做啥。哦，但是讲，咱想要做的毋是一个工作室尔，嘛想要做讲一个有餐啊，哦有饮料，会使甲大家沟通，会使甲大家培养感情，会使改变甲地方的关系。无论是在地，也是迁徙过来的，这群少年人透过行动，把金山的历史甲文化串联起来，用更较多元的方式，互北海湾的好山好水推广，互更较侪人知影。会当伫热人的时期，去金山体验蹦火啊，这个真有特色的文化。记者陈雅顺、连新维金山报道。